北韓星期四晚向東部海域發射兩枚導彈，相信是抗議剛過去五輪的美韓聯合演習軍事演習。馬心怡的報導。南韓聯合參謀本部表示，探測到北韓星期四晚上從首都平壤向東部海域發射兩枚短程彈道導彈，認為是北韓抗議剛剛過去的五輪美韓聯合軍演，並未收到傷亡報告。北韓曾經在軍演結束之後發射導彈30分鐘前發聲明警告，將全力反擊任何形式的示威和挑釁行為。日本防衛省亦都探測到導彈，警告漁船提防有殘骸墜落海面。美日韓三方同日較早時就維護台海穩定和南海事宜在日本东京进行会谈。白宫声明说，对于北韩非法的核导弹计划和挑衅行为，三方已经制定加强合作的应对计划。这次是北韩继五月发射卫星失败之后再一次发射导弹。